以后我们在家就可以自己理发了。这是一款2合1的电动理发器，一键开关就能理，刀头锋利不卡毛，转动这里带有5档限位梳可调节，5毫米到25毫米长短可自由定型。把头部拔下来，还可以用来理光头、刮胡子，给家里备上一个，大人小孩都能用。关键是价格也不贵。这2年我都是在家自己理发了，今年挣钱更不容易了。我用的就是这款自助理发器，旋转它就能调节卡尺长度，5档可选，5毫米推2边，25毫米理上面，10毫米的可以过渡一下，这样理出的发型就不呆板，真看不出是自己理的。卡尺拆下来修边边角角，也能剃个寸头光头，包头可以拆卸，也容易清洗。有了它，以后我们在家就可以自己理发了。这就是你们一直要找的电动理发器，一键开关就能理，刀头锋利不卡毛，转动旋钮还能调节5档限梳位，5毫米到25毫米长短可自由定型。把机头拆下来，还能用来理光头、刮胡子。终于发明出来了，有了这个好东西，以后在家就能给自己理发了。打开开关，它采用金刚刀头的设计，理得又快又平整，轻轻旋转，带有5档限梳位可自由调节。把头部拔下来，还能用来剃光头、刮胡子。没电了，插上数据线就能充，主要价格也不贵。终于找到了。这就是你们都想要的大功率多功能理发器，带有5档限梳位可调节，加宽金刚刀头，特别的锋利。平时不管是理光头、推白还是寸头，都是轻轻松松取下限梳位，推上保护板，这样给小孩理发干净利落，既安全又方便。